来，路2000万，看要摕8地起来无？摕菜啊底起来，这拢收掉，这我无要花。来，今仔简单好啊，来，而且我透气的甲变变就好啦吼，透气我卖沙地，敢有人知这啥物鱼啊？有人知无？这太好的，这叫拍头啊！哦，拍头，拍头这个鱼啊吼，足普遍的，这叫家庭鱼、家庭鱼。啥物叫家庭鱼？就是讲普遍，大概菜市仔拢会爸爸妈妈拢会买这个鱼啊，当个煎啦吼。啊，这当个煎这落啊，无面无角，这甲你太好的。你要食拍头的人家，太好的卖300，卖500。我招5个人家搞咧200给你落，来200块，来200给你落啊，200块。来者啊！拍头啊200落，来200落。今仔甲我买200，我讲真诶啦，这个天向反天了，一定较无人诶啦。我加互恁吃好无？再搁送你好无？再搁互你，再搁互你好无？来等下，你全家尔？等下，今仔日尔哦，今仔合拍。来2个哦。天气啊，恁我加互恁的哦，你唔好要我出价哦。全部4个落啊，200落，这对哦，200块落。来200落，最后一个200上面是没有了。拍头最后这个200上面也无。200块尔，这当是抽盐真正尔，无卖无价。200落啊，拍头啊200块。200块我要食拍头无？拢有啊吼，都有了吼，来谢谢。来，谢谢了。毛豆啊，可以。多少钱啊？可以了。啊，无你这对调过好。来毛豆要食300、500块，100落啊，100块。100块尔，毛豆100块落100块。1包、2包、3包，100落啊，100块。1包、2包、3包，100落。1包、2包、3包，100落啊，100块。1包、2包、3包100。紧走啊，紧出来啊！啊，所以你先去比啊。无啦，我太死啊！收烟豆还多，你收烟豆这摆我讲我掠去关啊！100上面啊？有啊吼，来，过来要啥物？来啊，所以你这盘鲍鱼我袂。包起来了，揪起来了，免错啊！揪起来了，免出来啦。哟，抓过来10刀，抓过来免出来，免出来无紧。来，你看有要食鲍鱼的无？有啊。鲍鱼要食卖500拢无啊！等下你来看我以后摕鲍鱼来规单都我送你啦。来，要食300块落啊！来。一条鱼啊，2条就500，300落啦，300块上面一个300。来者啊！300块落啦，鲍鱼啦，这天边食无卖无够啊！这条够你，这条够你啦，这条够你啦，你鲍鱼是咪拢无啊？谢谢阿里多，感谢大家支持，再搁送你2个饼钱，第3个你卖饼全部卖了了，300落。来者啊！300块。最后一个300上面一个没有了，300块。谢谢。最后一个200落啊，这是4条苗无啊？最后这个200上面也没有了。最后这个200有人要吃啊，若无就收啊，200块，200落。来右手边边，这边有吗？来这大左边200，啊，迄300啊。来一个风了，来。你讲人要食这无？这你若无买袂使啊。营养有够悬的啦，营养价值非常高啦吼。营养悬就算了呢，搁袂恁伤的。你当个2汤不了2汤就好啊。2汤不了2汤就好啊。来，你要食海藻的人家卖300、500，来先加钱的先赢100落，100块海藻100块落啊。100落，100落。来，海藻要食100块落，100块。1包100，2包100，3包100，全到你买无啊？这2包够你啦，5包啊，100块尔。出2汤落啊，1包、2包、3包啊，4包买无啊，5包啦，100块尔。最后这100上面啊，海藻搁起来，几箱无个？到前面也是，你唔记得收到啊？甲拄过伊要给我，100落啊，来3包你啦，4包你啦，5包啊，全世界分一个，我甲拜托，还佫一个无啊？来3包啊，无啊，免佫加啊，规箱卖了90无啊？你后壁靠头的，收了了。我来讲哦，今仔日这个天气还无人，你头前要食啥物鱼啊？紧甲我讲，我紧来换啊。哦，来，我看有啥物无卖无？来，恁这甲我买好无？这简单卖，我先甲卖。哦，这莫搁伫遐拖时间咯。这简单就好啊。你看人要食培根披萨，你感觉看我料遮济无？300、500免一地80、2地，3地偌济？3地2也是这培根披萨100尔啦，100块就好啦，这免搁考虑啊吧？100落啊，培根披萨100块，烤箱韩国烧落啊，100块而已。100敢够要食100块，100落，搁来收100，摕过去落啊落啊，全部落去。我老爸拢啊卖。来，搁来买啥物？来，是你去较一寡饼啊，你落啊是无？食袂你甲泡伊。啊？啊，你毋是一来就买了？
人家抢光光了，你不是有买3包了？没有了，拍谁？没有了，哦，拍谁啊？来啊！今仔鱼后恁尽量上俗的，你有要食金马螺无？300块啊，落啊，300块，金目鲈鱼300块落啊，300上面食螺啊，300块落啊。还要继续比赛什么？来300，咱要食螺啊无？300块咱要食鲈鱼。这尾菜只菜价150啊，2尾菜价300块啊。你今日甲我买300啊，我3尾互你啊。3尾互你卖300有俗无？比外口较俗啊，啊无影你偌俗啊！我来讲啊，这尾佫送你啊，300块落啊，300块啊，赞的哦。今仔这个天下无人哦，先客气啊！我讲真的，你赚到你就无过。这尾个你5尾啊，300落啊，来300块螺啊，300上面食鲈鱼的300块，300咱要食螺啊无？300块落。真正假5尾300无半个，一个人加买。来，收起来，这无需要搁介绍，收起来。哦，这若无咱就莫搁介绍遐济啊，吼，这无一只就卖60，你若袂晓买鲈鱼，咱就莫搁讲啊。来，过来，你想要食啥？想吃什么可以跟我说，哦。来，阿叔，我想要卖你先雪鱼的，我透过你尽量攞我无，一个冰糕给你等落来。来，阿公，透过我了，透过我了，我等下袂过呢。你叫阿公去摸，下发起来。来啊！你讲人要食鳕鱼无？这人讲大比目鱼比煞就是这个鱼啊，这铁板烧你用啊，下面拢无多工当的烧一寡番薯落去煎好啊，咸正你家己处理好啊，一点点啊平底锅，卖互你开500，开400、300上面只300块了。300块才算你300。最后一个300上面只没有了。那无啊，全部没有了，谢谢。你后尾300谢谢啊，这箱全部无卖恁3个全部总包，恁3个总包啊，无留到半地啊。这拢我啉啊，300块全部拢我啉啊，300了，好。来300了。哦，你后壁搁有蛤蟆无？来啦，我搁画一摆啊。无人拢无要紧啦，这个天拢下啦。有时好天，有时落雨啊。来50块了，50块啊，无走的啊，无走啊，这2粒够你啊。大粒的50啊，你若钱啦50块啊，这堆啊。无走的啊，50块啊，这。来3个啊！我走了。来4个。完了无？打到枪毙啊！你看那风多大？啊？那个长棒保利龙好不好？保利龙可以吹到快变直的了。靠呀！遐一个人加叫保伊啊！无啦，无喊啦，讲笑的啦，讲笑的。嘿，帅哥，靠呀，好无爱看到，咱上水上现代来。这几个啦？一个你几个？8个啦。你也无搞，我再讲你啊，你家己干啦。你也别讲一半嘛。来啊，先讲我你啊。你若看死的，你来共捡起来呢？这批似乎无死哦，我讲真的啊。哦，我讲这批蛤蟆真正有够青的。来，啊破的啥人捡起来？你要创啊？来，叫阿叔讲啊。来，迄个是的来，我来讲哦。来，我也卖了。来，迄个这些就报看了。来，要食啥个会点嘛吼？这拢剩一个我先卖啦，好无？来，美女。再讲你150啊，再加2车落，这150你加等于用啊。我再找你无。来，到人要食这个葱抓饼哦，这葱仔饼，这内底有8块，你当下卡2粒蛋哦，平底锅煎这个时机唔免油哦。哦，你若唔免用油，你的卵会较香啊。哦，你甲阮一碗豆油搁落去食啊。这一包8块做早顿，350免100落，来100块。葱抓饼上面食100块，100块尔，这上好食搁上俗啊，100尔。葱抓饼100块，来100，最后2包100要食无？来，一个啊，人家讲2个啊，你讲。最后一个100无啊，真正没有了，上面小虾啦，这给他煎了。来，我要死哦，你看这炸济哦。来，这个介绍来，来，你要食这无？要食啥？讲啊，真正做会到，你若想讲真诶，今仔这你大概来我也足感谢啊。你要食牛啊，2只腿大鸡的啦，拢无贵了500免啦，300块啊，300块啊，拢无够头的啊，300给等去蒸咯，给等去烘啊，凊彩啊，300。有无？有啦，我紧没事，那些提起都买，迄也无啥。没啦，小可代志较迄也无啥物啊。我当时我这个头壳搁愈活袂记。来，300了啊，300块。这个鸡腿无贵了，莫走。这个鸡腿拢无骨头的哦，300了啊
这看看咩真拢好食啊吼，来。啊，我来讲，这若袂恁300，你唔好来我这欢喜啊。啊，毋过安尼落就无够啊。好济啊！这堆啊，你可能你要食几粒重啊？这个互你啦，300块落啊，300块落下去无？来，这袂了啊。几个？好济。来300个要食哦，这拢互你啊。加济啊！来来来。好啊，是你搁追加一个落啊，唔好过来哦。一个了，搁一个啊。咱来搁抽一个去来落。来，300个有要食无？最后剩下恁客家上去啦，莫搁互我卖一块啊。这2天是有棒球比赛是不是？这是让大机啊。希望有人要来无？没有在看我都不知道。你要给要不要？碰过。雨山了咯。 300块敢够要食？拢有啊吼。你讲有小家庭，你莫买过一支，绝对一支，绝对你遐买，真正有够香啊！我袂甲你骗，这量好量。来，我来讲小家庭，你食袂了，你甲买一半，我嘛无甲你算遐贵，150落啊，小家庭150收钱，看到？啊，150落啊，赞嘞。来150个食袂了无？你小家庭我无甲你算遐贵，150落啊。150上面食150，150块落啊，150。拢有啊吗？都有了吼。啊，这是很免病啊吼。嘿，恁这买好无？ 我这卖了了啊！你讲若要食鸭肉丸，剩一包350包面鸭肉丸，这种包好的啊，100块尔，100块。我这两个啊。两个包无啊，这两个生活了。哦，对。那你若有人要食红烧迄个牛腩无？用我小可叫公交，一点320，较早鱼啊、切鱼啊白食得着，即摆无3鱼你食袂着这包啊。这2包卖600，开500，我唔免啦。这牛肉加工先价钱先苗，300落啊，买300这包无卖啊，72落啊，300块落啊，没有了啦。 300上面写红烧牛腩300块咯，300块了啊，300块咯。来，我来要食什么鸭肚？